所以到时候一定会有标示不清的问题。美猪跟台猪的肉混在一起变绞肉，你根本就分不出来。所以我就讲一句话，啊，无入来都无代志，就卖入来就好。全世界有160个国家都 不准莱克多巴胺进口，难道这些都是反美的吗？接下来哈，我要问一下莱猪的问题啦，关心一下食安哦。但我觉得，因为这两天大家莱猪已经吵很多了啦，可是我认为最终会卡到一个问题，就是法律的问题。对，就法律问题，因为中央现在看起来就势必明年就要推动，1月1号就要推动了嘛。而且在过程当中，他也没有要跟我们沟通嘛，也没有要跟一般民众沟通。现在70%民众都是反对莱猪的进口。那我是觉得行政院很可惜啦，就是说他没有利用这段时间好好的把民众的疑虑啊说明清楚。对，看国民党的立委在立法院去质询他，他都一副就是要来跟你吵架的样子。说实在，民众不是要看你吵架，民众是要看你把问题说明清楚。譬如说你硬要进口的话，那你标示要怎么标？对，那你在检验的部分有没有疏漏？你有没有去做源头的管制？对不对？你那当初马政府进口美牛的时候，也有到美国去看原地产地的状况啊。那你现在有没有要做？都没有要做，还有货号的等等，他都不愿意跟你沟通，我觉得非常可惜。那既然是这样的话，那地方也只好自保嘛。所以现在很多有11个县市有定食安的自治条例，要求猪肉的莱克多巴胺的零检出嘛。没有错。那我们新北市现在是11月要应该是11月要持续推动。对。但前两天卫福部忽然来了一个公文嘛，就告诉你说，请你赶快修正，我们再没定呢、啊。但是我们没有理他，我们要继续定嘛，对不对？那有定他请你修正，然后还告诉你说，如果你没有修正的话，明年1月1号就自动失效，也就是到时候地方如果坚持莱克多巴胺零检出是无效的，因为他的说法是跟中央抵触了哈。我觉得这个在法律上有问题，我希望说我们法制局啊，或我们市政府可以去函呐、啊。我先把我的了解啊、先说明一下，如果有不对的话，可能法制局长可以补充说明。是因为根据地方自治法第18条、第19条。我们反正就有一些地方自治的项目嘛，那其中卫生管理就是我们自治事项，没错吧？我们可以根据我们这边的卫生管理或食品安全订定我们自己的法规，这是我们的权利嘛？对，那中央应该尊重。好，那现在中央认为说这个不是我们的权限，也就造成一个中央跟地方权限的疑虑，应该怎么办？根据法律来讲的话，这是谁解释？不是行政院解释啊，也不是卫福部解释，应该是司法院来解释吧？现在中央的认定是用地方自治法第30条，是说地方自治条例不可以跟法律抵触。以前大法官会议也有针对中央跟地方法规抵触的疑虑做出解释啊，像释字第738号啊，那个时候有人去申请过大法官释宪啊，说电子游戏场管理条例就有规定啊，学校应该要跟电子游戏场距离50公尺以上，这是中央法规嘛。可是很多地方认为不够严啊，定定的更严，比如说学校附近不能有啊。这个如果按照中央标准这么抵触，大法官会议的解释是说没有啊。为什么没有？因为中央定定的是最低标准嘛，最低的标准。我们的自治法规只要不要比它宽松，我们定的更严是 OK 的啊。它规定，比如说以电子游戏产业管理条例来讲，它规定要50公尺以上，我们不能说20公尺以上就可以，不行啊，对不对？我们如果说是100公尺以上可以嘛，因为我们定的比中央更严嘛。那像这个莱猪的问题也是一样啊，他认为莱猪可以进口啊，对不对？他的那个残留量10 ppb 嘛。那我们说零检出啊，我比他严啊。我如果说20 ppb 不行啊，可以啊，我没有超过你定比你更严嘛。那这件事情就跟当初上会期我讲那个中火的案例是一样，台中火力发电厂嘛，中央认为说台中你没有制止空污的权利，你应该要发声明许可。但是防治空污也是地方自治事项啊，它也是定的比较严啊，所以这个是有疑虑，有疑虑不是由行政院或卫福部来解释，应该立刻要行文给司法院，要求司法院来做解释。我觉得我们要动作要快。为什么？因为明年1月1号他就要蛮干了、啊，他到时候不理你啊，那我们怎么办？我们有没有做好这个在法律途径救济的准备啊？因为到现在我们这条例还没有，我们变成说有没有这个法律上面的利益？你也可以发个文去问一下嘛，这个是通案嘛，这个不是说一定要那个法律你才够去问，已经可以预知会发生的事情，这个叫超前部署嘛。目前我们知道的是有县市是想要直接申请，我是说我们新北市啦，比方比如说。我们新北市啊，我们因为如果你要申请市县，你必须要有利益存在。但现在的状况可以做的事情是什么？我们等到事发生之后，我们再去想说，好，那慢慢来嘛，那就来不及。你现在就你可以做的事情的方面，你是等在那边看，还是你有做什么吗？第一，我们当然是可以行文去请教主管机关，看他们怎么认定。第二，我们也是希望说，议会如果通过的话，
那我们自治条例如果通过的话，那我们送中央，那看中央怎么说，他核定的时候他告诉我们可以或不可以，那这时候我们才能够去询问他不可以的理由是什么。谢谢议员。其实法令的问题刚刚您讲的也不是没有道理，那在大法官的释宪案738有特别说过，用电子游戏的整个条例里面有这个相对的有这个回应。那至于我们受定定零检出，那起码我们先把自治条例定了以后，我们来跟中央反映。当然定了自治条例还是要中央核定，中央不核定你的自治条例也没有用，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就要极力去争取。在之前可能各县市现在他们也会想说要不要去做释宪，因为就陈你刚刚讲了，所以各地方有开始有释宪，我们就可以了解到这个态度有没有违反宪法的解释的疑虑，所以这个部分我们也会看。然后我们自己还是最重要的，就是中央一直没有办法迟迟把源头的把关，以及我们运输的这个加工厂这个区块，他只讲了一句话说学校不能用来租，那其他的呢，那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现在积极在准备的事情。我们先把事情自己能够做的先准备好，法律的问题我们齐头并进。谢谢市长。因为这个来租的问题啊，你看最近大家都很关心啊，昨天马英九总统说民进党硬要台湾吃来租啊，非常生气啊，痛骂民党无耻、啊、昨天陈时中在立法院有人问他说会不会鼓励自己太太买来租啊，他都不鼓励，自己都觉得这是不好的东西嘛。所以我来讲一句话，他没几百都没事情的，卖几百就好。对啊，那跟美国好跟不好没关系啦，那是守护国民的健康嘛。他现在一直讲说反来租就是反美，其实没有，全世界有160个国家都不准来客都把人进口，难道这些都是反美的吗？这是一种语言话术啦，我中央在摆烂啊，我们地方还是要做好准备啦，尽一切的可能，包括我们的稽查，包括法律战，我觉得也非常的重要。没有错，没有错，谢谢议员。还有就是有一些猪肉商跟我反映说，到时候一定会有标示不清的问题，譬如说猪肉美猪跟台猪的肉混在一起变绞肉，你根本就分不出来。民党现在讲说美猪很难吃啊，哈，你一定不会选，但是其实混在一起都不知道。其实现在美猪哈棒毁啊，作贼啊啦，所以已经那个腥味都没有了，所以美猪跟台猪哈，基本上你是分不出来的啦，分不出来，没有那么厉害啦。所以只要有黑心猪商混冲的话，也很难稽查。还有那个卤肉饭啊，如果是用美猪，它加那个肉精啊，你也分不出来。苏贞昌讲说什么，哎，一分就分得出来，那都骗人的。所以他这样子讲是没有办法化解疑虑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就全力的落实来做食安把关。好，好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，欢迎按赞分享，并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叶源之原汁原味，记得开启小铃铛哦。